平凡的生命选择在悲痛中沉沦。对于痛苦的经历，有些人能够重拾对生活的信心，而有些人却永远无法从悲痛中抽离。海边的曼彻斯特是一部反鸡汤电影，它重新探讨了我们对于伤痛的态度，以及伤痛到底带给了我们什么。许多人评价这部电影的后劲很大。值得一提的是，影片的镜头和配乐相当出色，搭配着无比真实的情节和表演，让我们一起进入这部电影。灰暗的天空中云翳密布，在风和浪静的海面上，一艘名为克劳迪亚玛丽号的船缓缓向前行驶。主角名为李·钱德勒，哥哥乔掌着船舵，哥哥的儿子帕特里克正在跟李打闹。李向帕特里克问了一个问题，说：如果你只能带一个人去一座孤岛，这个人必须非常可靠，而且还得有能力让你在岛上过得很幸福，你会选择我还是你爸爸？小帕在这里毫不犹豫地说要选爸爸。这里的孤岛其实是对未来的一种隐喻，在影片开头抛出这个问题，其实是在暗示未来父亲和叔叔只会留下其一，陪伴帕特里克。现在的李独自生活在波士顿，是一名维修工，平日里干些修理管道、线缆，还有帮助住户丢垃圾等等的一些杂活。当他在清理马桶的时候，他听到女住户打电话跟他的朋友说，他可能喜欢上了这个水管工。但李对此没有表现出任何情绪上的波动，只是假装没有听见。影片从一开始就树立起了李情感淡漠的一个形象，而当他给另外一位脾气暴躁的女住户检查水管时，他更是摆出了一副爱修不修的态度，并对女住户骂了脏话。这让女住户非常生气，李遭到了投诉，但他拒绝道歉。看到这里，李待人冷漠且粗鲁的态度让观众不免猜疑，在他身上似乎发生过什么。晚上，李一个人喝酒，一位挺好看的妹子故意将啤酒洒在了他的身上，想跟他搭讪，但他仍然草草地敷衍了过去，这让女子非常费解。另外，有两个男子在一旁聊天，就因为多看了他几眼，李便上前对他们大打出手。他易怒且富有攻击性的一面也由此展现了出来。这里的冬天很冷，常有降雪。对于李的日常，影片给了3次几乎完全相同的残雪镜头，象征着他日复一日平静而枯燥的生活。而这天，死水一般的生活被一通电话所打破。电话的那边告诉他，他的哥哥乔出事了。于是他即刻起身赶往他的家乡，即本片的片名《海边的曼彻斯特》。路上，李回想起曾经坐在哥哥船上的时光。到达医院后，护士告诉他哥哥乔已经去世，是哥哥的好友乔治把他带来医院的。乔治一度极力克制着自己的悲泣声，相比之下，死者的亲弟弟李却显得异常平静。不同于一般影片中的悲情戏码，李的表现非常反常，他似乎已经丧失了普通人情绪表达的能力。但从他不耐烦的一句脏话可以看出，他所表现出的攻击性似乎与他所正经历的悲痛挂钩。fuck this。他喃喃地说道，应该打电话通知其他的亲人。他依旧习惯性地把前妻兰迪称作妻子，这说明他的精神一直沉浸在过去，对于某些已经发生的事实，他启动了回避和否认的心理防御机制。随后，李跟随医生前往太平间去看一眼哥哥的尸体。随着电梯的下降，李又陷入了回忆之中。当时哥哥被确诊为心力衰竭，据统计，患此病的平均寿命只有50-60岁，也就是说，哥哥的寿命只剩下5到10年了。在面对哥哥确诊的这段对话中，从哥哥吐槽妻子伊丽丝的那声惊叹 "Oh my God" 开始，到哥哥调侃自己的病，问医生什么是所谓的好病 "Good disease"， 再加上中间乔和父亲接连说错医生的名字，把贝瑟尼医生叫成贝瑟，不断的去抛出无关紧要的关注点，再加以幽默戏谑的口吻进行吐槽。这段话有2个作用，第一是通过强调生活中的琐事感来奠定本片写实的基调，现实的荒诞以及未来的不可知性在吐槽主义者的衬托下显得可笑又可悲。这种轻幽默的特质伴随了影片始终，同时也进一步暴露了在幽默幌之下悲凉心酸的电影内核。第二是影片仅仅使用这样一段简短的对话，通过4个人不同的表现，就将每个人的性格轮廓刻画得非常清晰。以画面中心的哥哥乔为讨论主体，当他向医生确认自己只能活5到10年的时候，他首先是震惊，
但随即他很快就调整了出来，并抓住了医生的语言漏洞，以此来调侃自己的病。而一旁胡子花白的父亲面对乔夫妇之间的拌嘴，他一直在念叨着会没事的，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表现出作为一个年迈的老人家对待家庭矛盾和突发事件的那种无力感。但他依然在努力想要化解矛盾，充当和事佬的角色。哥哥的妻子伊丽丝一开始的反应非常激烈，但随即就开始跟李进行争吵，这也明确了家庭的矛盾并非一日之寒了。而最后，他以受不了乔的幽默感为由，直接放任躺在病床上的乔愤然离开。也看得出她并不是真心的担心丈夫，而后来的事实也证明，终日酗酒的她只在乎自己的感受，最终也抛弃了最需要她的丈夫和未成年的儿子。李对于嫂子伊丽丝表现出的是极大且毫不掩饰的敌意，他很明显是站在哥哥这一边的，他很心疼哥哥，但麻木的内心让他的难过只能通过骂一两句脏话来进行发泄。纵观4个人的表现，病倒的是哥哥乔，而表现最乐观的也是乔。他不仅要在短时间内接受自己的命运，同时还要试图以开玩笑的形式去安慰在场的其他人。他试图维护家庭的和睦，但他本身就处于漩涡中心，无法抽离。时间线拉回现在，李到达太平间。以李的人物塑造，他脸上表现的依旧是麻木，但他无处安放的双手以及望向冰柜不断跳动的眼神，仍然可以看得出他极度的紧张。当哥哥的尸体从冰柜中拉出来的时候，他刻意回避的眼神、弯曲手指的微动作，都说明他不愿意面对这样的事实。在医生的提醒下，李以极不协调的步伐走向哥哥的尸体。李俯身拥抱了哥哥，并亲吻了哥哥的脸颊。此时聚焦李的眼睛，他快速的眨眼，以努力强压自己的泪水。起身的李似乎也红了眼眶，他揉了揉鼻子里的酸楚，看了一眼存放尸体的冰柜，然后转身离开。男主的扮演者卡西·阿弗莱克在此处的表演非常克制，但却非常符合本片中李的人物性格塑造。接下来，他开始将思绪理向办理哥哥后事的具体事务当中去，以此来避免自己陷入到悲痛之中。再次进入回忆，李的性格包络逐渐完整。他从前是性格开朗的正常人，喜欢拿那些关于鲨鱼的玩笑话逗自己的侄子。鱼要上钩了，过去美好的情境历历在目，与当下形成巨大的反差。影片也在此明确地抛出悬念，即到底经历了怎样的打击，才让李的性格遭受如此巨大的转变。灰色的天空，光秃秃的树枝，道路旁阴冷的积雪。影片在不停穿插的回忆中，将大量的镜头聚焦于环境，是充分展现物是人非的镜头语言。原来李曾经有一个非常温暖的家庭，妻子叫兰迪，同时还育有3个孩子。过去屋子内以红黄为主的暖色色调，与现在环境的灰白色调形成鲜明的反差。关于影片的画面和色彩，我会在下期的影评部分具体讲解，希望朋友们能对我的频道持续关注。妻子兰迪对李非常好，即使她正在感冒，也照顾好了3个孩子。对于刚从外面喝酒钓鱼回来的丈夫，她不仅不生气，还愿意接受李的亲热。一旁的加湿器其实是一个小小的伏笔。兰迪的鼻子总是很干，这也是为什么在明明有暖气的情况下，还要在壁炉生火的原因。李去冰球队找到了侄子帕特里克，小帕与其他球员发生了冲突，被教练拉开。李告知乔去世的消息，教练向队员们询问，那是不是传闻中的李钱德勒？似乎关于李的某些恶劣事迹早已在这座小镇传开，但小帕的朋友们却在跟教练说李的好话。这说明小帕经常在其他人面前维护叔叔李的形象，也映射出小帕与叔叔的感情。李带着帕特里克准备去医院看他的父亲。小帕说他感觉很害怕，他纠结了很久，最后还是鼓起勇气决定去医院看一眼。但他仅仅是远远的看一眼，就觉得受不了，匆匆离开了。晚上，小帕叫来了很多朋友来家里陪他，朋友们努力的想活跃气氛，帮助小帕放松下来。而小帕确实也表现得非常平静，也愿意接上朋友们的话茬。可能是受到酗酒母亲的影响，或是家庭破碎的影响。心理学上称青春期为情绪的骤雨或情绪的风暴期，而正值青春期的他却表现出能熟练的抑制和隐藏情绪的能力。要知道，在此之前，父亲可以说是他唯一的亲情支柱。
在这点上，小帕与叔叔李非常像，但不同的是，小帕继承了父亲乔对待生活的积极态度，以至于李对小帕的评价也是，这孩子很难看出心事。晚些时间，小帕想让他的女朋友留下来过夜，他过来征求李的意见，李同意了，并笨拙地说是不是该教他使用避孕套了。小帕笑着说不用，爸爸已经跟他聊过这些事了。小帕给妈妈写信，想要告诉他父亲去世的消息。回忆聚焦到母亲伊丽丝，她是个酒鬼。这天，她一丝不挂地醉倒在客厅的沙发上。年幼的小帕看到这一幕，眼睛里满是惊恐。乔赶忙挡住儿子的视线，让李带儿子上楼洗澡，然后连忙给妻子盖上毯子。止不住的犬吠声也预示着未来家庭的破碎。第二天，小帕去到学校的冰球队，教练表示不会计较他打架的事情，但希望他这几天去好好休息一下。我非常喜欢教练这个角色，他让我想起了我的中学时代。我所遇到的大多数老师都喜欢滔滔不绝，满嘴说教。他们总是以充满偏见的高姿态示意学生，那种狰狞的目光仿佛不是在劝解，而是从本就灰暗的世界夺取我的光。教练对待小帕的态度令我非常感动，学生愿意聊他才会说，即使这只是一个16岁的孩子，他也给予了小帕足够的尊重。李开始着手处理后事，他首先带着小帕去查看哥哥的遗嘱。令李感到意外的是，哥哥竟然希望李成为小帕的监护人，并且细心的哥哥早已准备好了小帕的抚养费，甚至还专门准备了一份钱给李作为搬家费。李在哥哥的期望中表现得非常纠结，看着律所的窗外，李终于陷入了揭晓谜底的回忆时刻。这天，李和朋友们在家嗨到很晚，一直到夜里2点，李的妻子兰迪受不了了，孩子们还在楼上睡觉，于是把他们轰了出去。这里不禁感叹，李能娶到兰迪真的是幸运，因为即便李如此过分，兰迪也并没有真的生气。朋友们走后，兰迪依旧会跟李开玩笑。之后，李觉得无聊，就继续喝酒看电视，直到酒喝完了，他便出门去买酒。因为天气很冷，开暖气会让兰迪的鼻子很干，所以出门前他在壁炉里添加了很多柴火。半路上，他意识到自己好像忘记把壁炉的防火板放回去了，但他侥幸地觉得应该没事，于是就继续走向超市。回到家后，一切都没了。大火吞噬了他的房子，也吞噬了他3个孩子。只有1楼中毒的兰迪被消防员解救了出来，李万念俱灰。哥哥在一旁搀扶着他，李跟警察讲述了火灾当晚发生的事。警察表示这只是一场意外，他可以回家了。但他哪里还有家？李透露出极度的自责，他觉得自己应该受到惩罚。李和小帕离开了律所，他想先解决船的问题，因为船需要一直维护，而李不会开船，也承担不了这个费用。李考虑把船卖掉，而帕特里克坚决不让。他说自己可以学习开船，但乔治表示船的引擎有些问题，目前只能先放一放。转头，2人去了殡仪馆。殡仪馆的工作人员表示，目前冬天是冻土，无法下葬，要等到春天土壤解冻，而在此之前，乔的尸体要放在冷库。小帕对此的反应非常大，他不同意把父亲放在冷库里那么久，但他也没有别的办法。之后，李把帕特里克送到了他另一个女朋友的家里排练乐队。李只是简单的问了一句，他是不是跟2个女朋友都做过？帕特里克说没有，但正在努力。对于一个活在过去的人，李惊了一下，原来时间已经过去那么久了，久到帕特里克都长这么大了。这里帕特里克2个女朋友的情节设置，其实是在跟李的状态营造一种对比。之前遇到2次女性的示好，李都无动于衷，情绪没有任何的起伏，并且马上小帕女友的妈妈也前来向李示好，希望李能留下来一起吃晚饭。他纠结了一会儿，但最后还是拒绝了。不同于李，小帕代表的是年轻的生命，他对世界持有不健全的认知，但他对情绪和冲动的表达能力却很健全。晚上，前妻兰迪来电问候，语气中前妻的态度很友善，看得出对于那件事前妻已经释怀了，而他似乎也知道李的状态非常糟糕，他甚至试图劝解李。兰迪重新组建了家庭，并且已经怀孕，他希望能够出席乔的葬礼。事实上，李不在曼彻斯特的这些年，兰迪跟哥哥家一直都有来往，
并且经常见到小帕。在墓园的教堂中，葬礼如期而至。他俩的感情是非常复杂的。拥抱之后，二人都刻意地转头回避了眼睛的对视。晚上，李明确地表示希望小帕能跟他一起去波士顿，这样李也愿意成为他的监护人。但小帕坚决不去，因为他所重视的一切都在这座小镇，他的冰球队、篮球队、乐队，他的朋友们，他的船，还有他2个女朋友。小帕希望2个人都留在曼彻斯特，并且表示李可以住进爸爸的房间，反正空着也是空着。闪过回忆，李要离开曼彻斯特去往波士顿，乔拥抱送行他，并一定要让小帕出来跟叔叔告别。I'm gonna see him. 由此可见，乔一直在努力维护亲人之间的关系。夜里，小帕打开冰箱，想要找点吃的。这时，里面冰冻的鸡块掉了出来。自从父亲死后，小帕一直表现得非常冷静，但此时此刻，想起在冷库中的父亲，他再也绷不住了。I just don't like it being in the freezer. 回忆又进入李刚到波士顿的时候，李在波士顿所租的房子，仿佛是为了受到惩罚而专门为自己建造的监狱。哥哥看到这个环境，心头不免涌上一股酸楚。他提议，就算住在这样的房间里，也要认真地添置些家具，最起码像个家的样子。李仍然沉浸在麻木中，让哥哥不要再烦他。而哥哥此时再也不惯着李，以长兄强硬的口吻要求李必须跟他们一起去买家具。李送小帕去学校，下车时又出现2个新面孔冲上来与小帕打招呼。李再度感受到小帕在此有多么的受欢迎，李的表情中透露出一丝欣慰。小帕身上的青春力量以及他对待生活的态度，正企图将李的精神拉回当下。李只好先回到波士顿的出租屋收拾东西，在确定好小帕的监护人之前，他要继续留在曼彻斯特陪小帕一段时间。虽然镜头没有直接给出3幅相框的内容，但从李的动作可以看出，这就是他的3个孩子。他听从了小帕的建议，搬到了哥哥的房间，摆放好3个孩子的相片后，李站在窗边。房间仿佛依然是座牢笼，以前囚禁着他和孩子们，如今又囚禁着哥哥的灵魂。小帕的妈妈伊丽丝白天打来电话，李直接挂断了。小帕来质疑李为什么要这么做，他一直与妈妈有邮件来往，并希望妈妈能够成为他的监护人。他变好了，不再是酒鬼了。李只好道歉。第二天，李去码头，希望能找点活干。因为哥哥的事儿，他已经很久没有工作了。李的事迹在小镇人尽皆知，大家似乎都对他怀着深深的敌意。把他打发走后，主管表示他再也不想看到李。李送小帕去妈妈家吃饭，他看起来真的变了很多，而且信奉了基督教，吃饭前还需要做祷告。小帕感到非常别扭，坐立难安。同样，这种别扭也让妈妈和他的对象直接躲进厨房，将小帕一个人冷落在餐桌前。回家时，李看出小帕的不开心，便转变态度，开始劝说他，说伊丽丝看起来好了很多，说我们天主教其实也属于基督教，是一家。小帕对叔叔的转变感到很震惊，但真正令小帕难过的是晚上妈妈发来的信件。 Dear Patrick, I'm writing to thank you for today. Your visit meant the world to your mom, but I feel it would be unfair to your mom to rush her along the long and challenging road ahead, and so I'm going to ask you to write to me in future to arrange any further visits. I hope you won't take this as an intrusion. 关于船的引擎，李终于想到了解决办法。他带帕特里克看了哥哥收藏的古董枪，并告诉小帕，把这些枪卖了就可以给船换上新的发动机了。小帕非常开心。乔治和李为克劳迪亚玛丽号换上了新的心脏。小帕凭借着从乔治那里学来的驾驶技术，叫他的女朋友来体验开船。李看到眼前的一幕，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李去海船的五金店处理一些事情，路上他碰到了推着婴儿车的前妻兰迪，至此迎来全片情绪的高潮。我最喜欢的女演员米歇尔·威廉姆斯与男主的扮演者卡西·阿弗莱克献出了影史上无与伦比的表演。However, my heart was broken. It's always gonna be broken. But I know yours is broken too. But I don't have to carry. I said things that
I should fucking burn in hell for what I said to you. No, It was just. no, Randy, no. I'm just sorry. I can't. I love you. I gotta go. I'm sorry.这段表演无比的真实，很多人对这段对话产生了深深的共鸣。兰迪清楚地知道，因为错不在他，所以他不需要背负那份罪孽，而前夫李却一直活在上指，甚至说是四指的痛苦和自责之中。对于李来说，前妻是最能触及他脆弱内心的人。前妻的劝解当然是有效的，或许能够让他卸下一部分对前妻的愧疚，但他依旧无法原谅自己。乔治拉开了打架的人群，并把他带回了家里。珍妮给他处理伤口，获得一身伤痕的李似乎心满意足了。他要付给乔治家为他处理伤口的钱，但依旧试图封闭自己的心。对于自己亲近的人，他不想再有任何亏欠。他不停地回想着前妻的那番话，一直以来压抑的情绪终于在此刻爆发。他像个孩子一样趴在珍妮的怀里哭了。小帕看着他新增的伤口，似乎又明白了什么。他走到父亲的房间，看到了李放在桌子上的3张照片。他明白叔叔一直都没能走出来。李在沙发上睡着了，他梦见了孩子们问他，看见他们身上的火了吗？李忽然惊醒，原来是烧干的锅触发了烟雾报警器，这让李更加坚信自己这样的状态是照顾不了帕特里克的。于是他找到了乔治协商，并提出了最终的解决方案，让乔治家收养帕特里克，自己仍然回去波士顿。如果小帕想，他可以继续住在自己家里，房子以后出租或者售卖都可以由小帕自己决定。但船在夏天之后必须要租出去，直到他成年以后考上驾驶执照。小帕依然想要叔叔留下来，而李的回答是 Come on, Daddy. I can't beat it. I can't beat it. I'm sorry. 春天悄无声息地开始，小帕用木棍戳了戳墓地的冻土。或许他希望父亲能够早点下葬，又或许他希望叔叔能够留下来多陪他一些时间。李在给一个老人修理管道时，老人说认识李的父亲，并表示对他哥哥的事很难过。随后老人讲了一个关于老人父亲的故事。 My father passed away in 1959, a young man. He worked on a tuna boat. He got up one morning, some weather, nothing dramatic, and he never returned. No signals, no maydays, no one ever found out what happened to him. 的确，在现实中，普通人的死亡总是如此悄无声息，无人歌颂，甚至无人知晓。只是于这个世界偶然的开始，荒诞的经历，沉默的结束。影片的最后，球场的树枝发了新芽，虽然仍是极度压抑的灰色天空，但谁也无法阻挡海鸥的归来。在律所里，当时窗外光秃秃的树枝也随着鸟儿的归来绽放出了花朵。在新生命的啼哭下，哥哥终于得以安葬。墓碑上熟悉的名字出现，克劳蒂亚·玛丽。原来那不仅是船的名字，也是李和乔兄弟俩母亲的名字。回家的路上，李说希望租一个2室的房间，这样到时候小帕来波士顿上学，多出的房间就可以给他住了。李的提议说明了他或许对未来提起了一些兴趣，而那些兴趣是关于帕特里克的。那个关于孤岛的问题，曾经帕特里克所坚定选择的爸爸已经不在了，只有叔叔还陪着帕特里克。如今船长易主，克劳蒂亚号依然载着叔侄俩，朝着海平面驶向名为未来的那座岛。非常感谢你的观看，我是新人 UP 主维克多。我的视频解析会分为上下2期进行，上期以时间轴为线索，梳理剧情梗概和镜头细节，下期从整体视角来评述视听美学、人物心理和电影内核。我原本是只准备做下期内容的，但是为了照顾没有看过影片的朋友们，快速了解电影的内容依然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但电影是视听感受的艺术，无论如何，我都推荐你欣赏原片。下期我会从电影整体的角度继续解读《海边的曼彻斯特》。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期待你的关注、点赞、投币和分享，
这里是维克多的幻想世界，祝您一切顺利，下期见。